大家好，今天这个时间段的当中呢，我想呢给大家介绍有8个穴位。今天呢，我们就给大家先讲第一个穴位。这个穴位在哪里？我们2个手看，我们2个手张开，整个拇指这个我们叫虎口，虎口相对，而且虎口相对的时候，我们把一个在上面的这个手的食指搭在你这个手掌和这个腕关节的这个地方内侧，看刚好搭在这个腕关节，这有一个窝，这个窝的地方就是列缺穴。这个列缺穴能干什么？对于我们头部的，还有我们整个颈项部的一些不舒服，我们都能起到一定的辅助的帮助去除不适的这些作用，包括我们牙齿疼痛也有一定的缓解我们怎么去揉它？我们一般按揉到它的感觉是有酸麻胀的时候就可以了，不需要痛不需要痛。今天的这个列缺穴呢就介绍到这里，明天呢我们介绍下一个穴位。好，谢谢大家。